哥，我大概起码猜到了你们为什么要抓我。你们是不是觉得我是肖白宇的秘密情人啊？有钱是吧？没有，他一分钱都不给我。肖白宇他才有钱，他情人那么多，你绑了我一个，他高兴死了，对吧？你还不如绑他，他还多有钱呢。绑了他，你们不就有钱了吗？你绑我干什么呀？你们真的是绑错人了，求你们了，大哥！哎呦，放了我吧，求你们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大哥，你们说句话呗，准没错，真的。我不看，大哥，江湖规矩我懂，从你们抓我那一刻我就没有睁开过眼睛，我绝对不看，这事就没发生过，好不好，大哥？真的，大哥，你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不知道，你们别，你干嘛，大哥干嘛？真的是绑错人了，求你们了，大哥，哎呦，放了我吧，求你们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大哥，你们说句话呗，大哥。大哥，大哥，你走了吗？大哥，啊，大哥，大哥，真的走了？大哥，真走了，大哥。怎么在这儿啊？刚才我都是开玩笑的，你别当真啊。